男人感染了神秘病毒，全身的皮肤开始变成大理石，就连咳嗽喷出的也是粉末。还好他的姐姐是一个护士，小心帮他清理后背的尸块，谁知却意外滑到了血管。可身体里流出来的并不是血液，而是大量的红色粉末。女人被这一幕吓坏了，赶紧用纱布堵住伤口，可根本止不住粉末的流出。接着发生可怕的一幕，女人这才反应过来，用绷带捆住塌陷的后背。而感染上可怕病毒的不止她一个人，这种病毒在全国快速蔓延，白种人会变成白色大理石，黑种人会变成黑色大理石。一旦患者身体全部石化，就会失去所有生命体征，变成一块真正的石头人。玛丽见多了太多人死于这种疾病，但作为护士的她也没有其他好的办法。她纠结要不要把弟弟接到身边方便照顾，没想到家里还有个大麻烦，女儿满身酒味的坐在浴缸里，并且还呕吐不止。玛丽脱掉女儿衣服准备去洗，却发现对方红肿的手臂。警惕的母亲赶紧问是怎么弄的，可女孩根本不知道，原来她在参加派对时被下了药。一个男人在她手臂上纹了一个大血雷。得知真相后，母亲大发雷霆，指责女儿不该去什么派对，质问使用的针头是否安全。可她当时意识模糊，不知道针头有没有消毒。母亲的职业让她瞬间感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准备明天带女儿去做个全面检查，但跟她说是打个破伤风。然而这该死的谎言正是两人悲剧的开始。女孩对于母亲的担心毫不在意，而是直接爬上脚手架，想离开这个窒息的家。外面的风很大，站都站不稳，吓得她大喊妈妈救命。还好母亲及时把她拉进屋里。第二天女孩被带到医院，看到护士手里的针，女孩害怕的要死。护士以为她不相信自己，便把针头递给她，让小姑娘自己试试。没想到女孩也是个狠人，直接完成了注射。因为害怕女儿也感染病毒，特别嘱咐护士采集女孩的样本。可现在医院人满为患，就算采集了也无法测试，于是让阿尔法2周后再来。女孩也觉得自己身体强壮，应该没那么容易被传染。随后回到教室上课，没多久便觉得胳膊奇痒无比。就在她挠痒痒时，老师叫她上台回答问题，突然手臂上滴出2滴血。老师让她去医务室包扎一下，同学们都被吓坏了，好像看到了可怕病毒一样，全都躲得远远的。只有男友不介意的跟了上去，可他们并没有去医务室，而是躲进厕所复习功课。此时阿尔法并没有注意到自己的手臂全都是血。就在体育课上，排球不小心碰到女孩的胳膊，血液间接蹭到同学的手上，他直接叫停了比赛。万一他把疾病传给我了怎么办？老师也害怕阿尔法感染了病毒，于是将带有血渍的排球直接丢进了垃圾桶。同学的态度让他感到十分难过，更让他难过的是，男友也焦急地问他检测结果，毕竟他也怕被传染。看着对方如此不相信自己，阿尔法气愤地离开体育馆。可等女孩回到家里，发现客厅里乱糟糟的，她还以为家里进了小偷，于是赶紧要给妈妈打电话，却突然看见房间里躺个陌生男人，吓得她跑进厨房拿起小刀，警告男人不要靠近，赶紧离开这里。男人却说自己是他的叔叔，可女孩根本不相信。她知道妈妈有几个姐妹，但是从来没听说过这个弟弟。男人说我小时候还照顾过你，那时候你还是个小不点，于是质问我外公外婆叫什么名字。没想到他竟然说对了，但阿尔法还是保持警惕，一直举着小刀没敢放下。就在两人争执当中，玛丽也下班回来了，女孩急忙上前询问，这才证实了男人是她的叔叔。母亲让她跟叔叔打招呼，但女孩对这个叔叔印象不太好，因为他一来就霸占了自己的房间。其实女孩小时候很喜欢这个叔叔，还在叔叔的胳膊上画画，但男人其实是个瘾君子，日后还给他们带来很多麻烦。有一次阿伟瘫倒在楼梯口，玛丽看出这是嗑药嗑多了的症状，赶紧把弟弟带进屋里，开始紧急抢救，这才让他捡回一条小命。因为弟弟的恶习，从此之后他就离家出走，也就导致阿尔法没有见过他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阿尔法来到医院采集样本，但等待区已经人满为患。女孩刚坐下，发现老师带着她的父亲，看情况已经是重症患者，但她的心态还是挺乐观的。她主动跟阿尔法打招呼，母亲说她这张脸像一尊希腊的雕像，无比俊美。这些话让阿尔法不那么害怕。检查完后，母亲带着女儿和弟弟来到母亲家里吃饭。由于阿明之前有嗑药的经历，所有人都不待见他。吃饭途中，阿明匆匆地走进房间，母亲见状也跟了过去。阿尔法好奇地推开门，发现叔叔倒在地上，浑身颤抖，母亲正在抢救。阿尔法十分担心，害怕自己也变成叔叔那样。外婆用手抚摸女孩脸蛋，这是当地一种赐福的仪式，这才让他感觉好一点。没想到第二天医院就发生了意外，一大群石化病人的家属堵在门口，要带着自己的亲人住院，可医院早已人满为患，拒绝接收这些病人。现在没有特效药治疗这种病毒，难道眼睁睁地看着他们等死？于是玛丽不顾医院规则，把他们全都放进来。城市爆发神秘病毒，这种患者全身会变成大理石，同学们害怕被他传染，便把阿尔法堵在更衣室里，不让他上游泳课。没想到阿尔法十分生猛，不仅往霸凌者身上吐口水，甚至还舔了对方的脸蛋。你不是不让我下水吗？
我偏要在水里面游泳。不过他很快就遭到报复，同学突然狠狠地把他摁进水里，两人在水里疯狂地厮打，阿尔法的泳帽都被扯掉了。眼见对方人多势众，他拼命地往岸边游去，却夸地撞上墙壁，脑袋也撞出血了。泳池瞬间被染成红色，同学们看到这可怕的一幕，立马疯狂地逃命，都害怕沾上他的血液。回想起在学校的遭遇，他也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，要被人这样的欺负。这时叔叔再次发病，阿尔法见状将被子裹在他身上，想用此缓解对方的症状。第二天学校找来母亲，由于有许多家长担心孩子的健康，于是校方暂时让阿尔法休学，直到检查结果说没事，他才能重新返回学校。虽然母亲极力反对，争取让女儿正常上学，最终校长同意让阿尔法上最后一节课。看到那个老师哭了起来，阿尔法立马意识到老师患石化病的父亲应该是已经去世了。母亲回到医院后，得知女儿的检测结果出来了，因为病毒的潜伏期太长，血检也不能100%判断阿尔法是否感染病毒，除非他的身体出现石化反应。玛丽觉得十分不安，于是亲自给女儿检查，可并没有什么异常。就在她以为女儿安全时，阿尔法却突然咳嗽起来，并说自己喘不过气。母亲将他的身体扳直，却看到震惊的一幕，阿尔法居然咳出了石灰粉。他看出母亲的不对劲，于是急忙照镜子查看，这才意识到自己感染了病毒。之后母亲变得十分焦虑，走廊两边都是死去的尸体，因为没有人认领，便一直停放在这里。监护室里还有无数被感染的患者，他担心女儿也会变成这样，于是查阅资料寻找治愈的办法。可这种病毒从发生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几十年，无数专家都束手无策，更别说她只是个护士。郁闷的玛丽不知如何是好，她来到女儿房间，却看到十分诡异的一幕，弟弟和女儿同时开始抽搐，并且动作一模一样。震惊的她呆愣在原地，等两人平静之后，她小心翼翼地靠近女人，用钢针刺破阿尔法的手指，然后给自己也来了一针，这样妈妈也被感染。如果你出了什么事，我同样也会出事。妈妈的这个举动让阿尔法也感到了温暖。现在弟弟和女儿都病怏怏的，玛丽也没有任何办法，突然递过来一大瓶水让她喝下去，阿尔法却敷衍地喝了一小口。母亲见状想要强行灌下去，你这是要淹死我吗？原来玛丽在治疗中发现喝水可以延缓石化的速度，弟弟却表现得非常抗拒，认为喝再多的水也没用，也许研制出疫苗才有可能彻底根治这种疾病。为了不再传染其他人，玛丽将两人锁在了房间里。没想到到了晚上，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接着天花板就朝他砸了下来，墙上的壁画也变得扭曲。阿尔法吓得大口喘着粗气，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狭小的空间要把他挤压死了，他拼命挣扎也没有任何作用，眼看自己喘不上来气。关键时刻叔叔将他唤醒，虽然刚才的一切只是一个梦，但疾病让他呼吸困难。叔叔见状打开窗户，带着阿尔法溜出房间，来到一家全是感染者的酒吧。已经半石化的女孩在跳舞，她也被热情的氛围感染，尽情释放多日的压力。直到快要天亮时，两人才离开了酒吧。叔叔突然情绪变得暴怒，甩开他独自离开。无处可去的阿尔法来到男友阿德的家里，两个孩子想复习功课，看到对方后背有个大写的纹身，原来男友那天也参加了派对，害怕连累到自己，所以他隐瞒了纹身的事情，甚至反过来质疑他。阿尔法觉得被骗了，失望地跑到大街上，意外遇到昏迷中的叔叔。阿尔法觉得不对劲，焦急地跑进附近旅馆，打电话让妈妈赶紧过来。看到昏迷不醒的弟弟，玛丽又想起10几年前弟弟因为嗑药也是这样，他当时带了肾上腺素的药，这才让弟弟捡回一条小命。可没多久他又感染上了石化病毒，导致整个后背都变成大理石。在一次帮弟弟清理伤口时，却不小心弄破对方体内的血管，他本想用纱布止住血，没成想发生更严重的后果。这是什么？虽然他的后背完全塌陷，女人赶紧安抚弟弟说没事，没告诉他病情开始恶化，急忙用绑带捆住弟弟的伤口。然而没过多久，弟弟石化的程度已达到95%，此时他已经只剩下半张脸。尽管女人十分细心地照顾他，可弟弟的情况依然没有好转。直到仪器发出警报，他下意识地想要去救，但看到弟弟的眼神，玛丽停下手中的动作。她没有违背对方的意愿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弟弟在痛苦中离世。现在只剩下他跟阿尔法。其实之前出现的弟弟早在8年前就感染病毒去世了。阿尔法依偎在妈妈旁边，女人这时才得到彻底的释放，慢慢从过往中走了出来。不久后，她开车回到小时候的住处，打算将心中的弟弟送走。此时飞来的粉红色石灰，竟是石化病人消散后形成的。就在母亲下车的一瞬间，阿尔法再次看到叔叔出现。原来石化病能让人产生幻觉，很快叔叔彻底变成了粉末。其实这也说明叔叔一直都不是真的存在。这时阿尔法身体也发生变化，慢慢与周围的石灰融为一体，也注定他的生命走到尽头。其实虚幻出来的石化病
很像现在已经有的艾滋病，都是通过针头和血液传染。所以看完这部影片后，我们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。电影的名字是《阿尔法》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看原片。感谢关注蛋蛋，下期更精彩。